好，我看一下这里哦。他说这个点坐标 A 点在第三象限求角度。哎，他指明这个 A 点哦，点坐标在第三象限一样，括号在这边，逗点撇中间。这个点坐标在第三象限，对吧？哈，这前半部代表 A 轴，后半部代表 Y 轴。第三象限告诉我这 A 轴什么号？负号。 Y 轴什么？负号。所以说我知道这 A 轴部分是谁 cos 来组成，会怎样？小于零。Y 轴是由谁组成？tan来组成也会怎样？小于零，对吧？哈，因为 A 点坐标在第三象限嘛，所以说这 A 轴负号 ，Y 轴负号。老师想请问一下，今天角度该怎么旋转？来，各位同学听老师讲话哦。来，你判断一下 cos 要小于零。 size12，cos12，对吧？哈，所以小于零，可见这个角度不是在2就在3。tan要小于零，size12，cos14，tan是13是正号，所以tan在13是正号，对不对？所以小于零可见不是2就是7。所以综合起来告诉我，今天角度地下线。啊，角度要在地下线，第一二象限是出来了。对，没有，麻烦把这边看一下。